部有没有回来哦，这种超级业务员，所谓的超业，心里头最清楚。你知道过去这个台股盛况空前的时候哦，哇，这个营业员说那种大户打电话一通电话，帮我下1000张，而且每天有上千亿的成交量，哇，他们的业绩正是下下叫。这个最厉害的超级业务员，他们的月薪随便都是10万块钱以上哦，还有很多你知道赚了钱之后口袋 Michael 都会赏红包。但是现在超级业务员说再也没有那种盛况了，现在的他们有的时候3万块钱薪水就偷笑了。最惨的呢，根本都没有人打电话要来买股票，22000都有人在拿。所以呢，他们说拜托金管会高抬贵手哦，赶快让大户回笼。上五星级饭店健身，舒服的洗三温暖，享受高档下午茶，或是逛名品店血拼，这是股市大户们以前盘后的高级享受。不过现在情况可能有所改变，关键就是在这里，因为现在很多散户大家都不进来了。他曾经是位超级营业员，年资长达15年，谈起中实户的故事他可以说上一整天。但是现在散户不进场，大户跑光光，过去下单都以100张起跳，现在只剩下几十张。我们后面的那个营业台，如果已经在全盛时期的时候的话，大概每1分钟就有一通电话响了，你现在可能听了半个小时之后的话，这边还是很安静的。业绩影响很明显，像是营业员的奖金和薪水就少了很多，从最多的10万降到现在的3万块钱，甚至低于最低薪资22K。以前有8亿、7、8亿的业绩，现在可能少一半，有的如果甚至少掉2/3的也都有。如果他的主要的一些大户的话失去以后的话，一个营业员领可能领2万多块，可能甚至领不到2万块的话，可能比比皆是啊。之前计成交金额5亿元以上的大户有1253户，在正所税大户条款上路后，只剩下664户，也吓跑中实户，从29000人降到12000人，散户也从30.1万人降到17.4万人，减少50%以上。资金往外流，也让营业员的生活变得更加难熬。三立新闻吴文成、戴湘怡台北报道。